PJ 最新绝美空中餐厅，环境超有 feel， 朋友聚会来这里就对了。哇！Hall 第二家分行来到Bandar San Way啦，就开在40楼 rooftop， 以森林音乐会为主题。最新最硬打卡圣地就在这里，随手一排就是大片，好像去了外国一样。每晚都有演唱会级别的 live band 演出，180度高空视野，一望无际的 PJ 夜景。超过100种美食选择，一站式满足你的味蕾。巨无霸海鲜拼盘，有虾、sotong、拉拉、青蚝、扇贝、热式串烧、超大颗生蚝、和牛串入口即化，泰国街头小吃，满满的虾膏，虾肉紧实饱满，嫩中带鲜，超好吃。日西式美食，厚厚炸鸡扒，泰国餐、韩式料理，一份拼盘全搞定，下酒绝配，越吃越过瘾。经典美式炸鸡，炸鸡超酥脆，一口下去很满足。粤式美食 Keropok Lego， 可爱小蛋糕，边喝啤酒边看夕阳美景，太 chill 了。晚上还可以看到 KL 的4大天王，就在 The One Academy 对面的 Menara Yolo。